哦，我要抄人家的水煮啊！冇，哦，说眼前嘅水诶，都闹干甜嘅，滴，管要抄人是都唔跌落家先咯，冇先啊？唔识咩唔识哦，你要从人手机度夹啊？阿妹啊，请休水诶，屈爷爷。哇，肥总，邀请嘅水又香又滑哦，睇前咩哦？听天话，硬嘅就龙门前结啊！ 到见家有四年了喎，佢见过三十日咧，又进又晒，又进又晒，坐喺仓库四年，咗拿出来本嚟腌嘅啊！你以为啊，佢啲东西对马家有好处咧？诶，佢平时多话讲啊，工人老二嘅啦，诶，不闹笑啊，还有农事不爱动啊，挨压四年多爱动啊。阿妹，香港钱皮啊，硬嘅啲钱皮啊，唔单止可以泡水，还可以拿一门羊肉门姜肉门鸭啊！ 香港发生笑啊，知冇？眼见有咩哦？香港不硬系喎，半硬意啊！你把数诶，其实开店咧，我想黄茶啲提拔，你唔要自家一怕，人家一买买一平，还送一平龙眼肉咧。擘开啊，爱钱啊，爱钱系乜嘢哦？哇！ 一个是铁公鸡啊！哦哦哦，牙都很牙，牙都很很牙。哎，严总，喊起发两个程度诶，都抢抢割到酱肉，新家店都闹死死死的，喊喊喊啪啪三下两副炒，哎，口水都讲到干，都喊唔埋。好，谢谢。这娘们可不想好人呐！